最近欧洲国家彻底炸锅了，持续的高温一度让这些发达国家竟过得还不如发展中国家。在德国斯图加特的电器卖场里，多款空调贴着售罄标签，安装工马克的订单排到8月底。过去是奢侈品，现在成了救命刚需。而巴黎地铁车厢内温度计标至52摄氏度，乘客中暑的新闻冲上头条。整个欧洲空调普及率仅 6%， 德国低至 3%， 连公共设施都在高温中集体失能。既然天气这么炎热，那为何欧洲人宁受酷刑也不装空调呢？答案其实是因为天价成本碾压住了需求。在德国，一台 1.5 匹空调售价800欧元，安装费却高达1500欧元，租房者更面临房东许可、复原赔偿等隐形枷锁。更致命的是电费，每小时耗电 0.468 欧元，约 3.9元，开10小时每月电费近1000元，抵得上中国家庭全年空调用电。还有就是所谓的环保理念反成了他们受困高温的枷锁。欧盟节能政策绑定100年老建筑，外挂机被禁，管道无法改造，民众环保意识成了高温下的道德绑架。再加上所谓的气候公平撕裂社会，法国政要急呼关注低收入者热灾，德国环境部被迫承认需平衡生存与环保。今夏欧洲热浪已夺命300家，人道危机正在上演。当欧洲在电费单前窒息，而远在大洋彼岸的中国，我们的奶牛场正在享受26摄氏度恒温。在内蒙古牧场里，智能温控系统让奶牛在26摄氏度环境高效产奶，这背后是中国电力王国冰山下的绝对实力，那就是中国的特高压。这个重构我们960万平方公里的能源命脉，但是曾经却让中国深陷能源错配的死局。以前我们的能源重心都放在这几个区域， 76% 的煤炭能源深埋西北，而 80% 的水能都藏在西南，但是 70% 的用电需求都挤在东部。在2010年前，长三角工厂开3停4，珠三角路灯半明半灭，可是西北电厂却空转浪费。让人没想到的是，最后迎来破局的转机全靠一场豪赌，中国砸3000亿强攻欧美眼中的技术禁区特高压。我们啃下的这个特高压硬骨头电压超1000千伏，输电3000公里，损耗压制 5%， 而普通线路损耗却高达 30%。使用新型绝缘纸替代陶瓷，变压器从欧美研制的7000吨暴减至我们自己的500吨。定制256轮特种车横跨千山万水，液压系统钻隧道调角度，硬把庞然巨物运进中国大地的崇山峻岭间。一直到今天，所有的局势都在不经意间震撼逆转了。中国5万公里特高压网可绕地球一圈。2025年，中国发电量突破10万亿千瓦时，占全球 30%， 成就唯一用电自由的制造业帝国。到如今，我们甚至有了更多的绿电血脉，已经从戈壁滩直抵千家万户。当欧盟为太阳能占比 22.1% 欢呼时，中国早已将绿电注入国土经脉。新疆的风电能源苗起输送成了上海的摩天楼灯光，而金沙江的水电都成了驱动杭州数据中心运行的冷机，还有内蒙古的光伏发电也都转化成了支撑珠三角工厂24小时轰鸣的动力。一切都不意外，中国的这些储能技术逐渐开始反向收割欧洲。南都电源斩获希腊130兆瓦时项目，阳光电源吞下英国 4.4 吉瓦时订单。宁德时代、亿维锂能欧洲产能规划超200吉瓦时，占全球 50%。欧洲紧急成立储能联盟，目标2030年装机暴增10倍，却仍跪求中国技术与电芯。2025年前5个月，1270万台中国空调涌向欧洲，出口额瞬间飙涨 20.25%。格力 AI 节能机型攻占欧美48国，美的环保制冷机产品能效超欧标 30%。海信 A+++ 机型引爆柏林电子展，中国对欧出口空调中智能节能产品占比 58%， 一度从价格的绞杀跃升成为技术的统治。当欧洲家庭为200欧元每月空调电费绝望时，中国特高压正以 0.5 元每度成本输送万里绿电。这场高温战役的差距，实则是国运的残酷注脚。德国巴斯夫因电价暴涨迁厂至中国，以维持工厂运转。然而法国的钢厂却依旧因电力不足被迫每周停产2天，而中国依托电力自有直接碾出全球 57% 的电解铝产能，控制芯片命脉加 96% 的供应，垄断 60% 的新能源汽车产量。从巴黎地铁52摄氏度蒸笼到中国家庭24小时清凉，两种现实划出能源代际的鸿沟。当中国工程师在戈壁竖起铁塔，将撒哈拉阳光与北极风电纳入电网版图时，世界终将彻悟，大国重器永远是让生活更踏实的根基。